大家好，又出大事情了，而且这个大事情还牵扯到台湾。什么事呢？黎巴嫩它的首都贝鲁特以及各大城市几乎在同样的时间出现了大范围的爆炸案。为什么爆炸？是因为传呼机的爆炸，而这个爆炸到现在为止已经有12个人死亡，4000多个人受伤。事情还没了，到了第二天连对讲机都爆炸，而对讲机爆炸造成的死伤更严重，到现在死亡20个人，450个人以上受伤。这个灾难标标准准就是个恐怖行动，许多的老人、妇女、小孩都受到了波及，连伊朗驻黎巴嫩的大使阿曼尼都被受到了重大的伤害，他的一只眼睛瞎了，另外一只眼睛受伤，再加上黎巴嫩真主党的国会议员有2位儿子都死了，一位是女儿也死掉了，而有8个真主党的干部，重要干部也在这个爆炸案里面丢了性命。这个爆炸案非常的严重，还在持续进行中。很多人一定会问，怎么到现在还有人在用老古董的传呼机呢？传呼机就是我们所谓的扣机，在台湾叫做 BB 扣，怎么还有人在用呢？那你错了，因为我们现在的智慧型手机当然很方便，但是它很容易被监听，也很容易被定位，那就容易被跟踪，就容易被定点清楚。所以如果双方是对立的，在打战的过程里面，那有时候就不用智慧型手机，而采用什么来联系呢？就是刚才讲的传呼机，还有对讲机，尤其是涉及到军情、涉及到警消，那传呼机跟对讲机仍然有相当高的普遍性。而至于在医院里面，有时候用智慧型手机，那确实会干扰手术的进行。所以这个时候，用所谓的传呼机、对讲机来做医院里面医护人员之间的联系，也是很平常的。好，那再者吧，你说你去搭高铁、搭捷运、搭动车、搭飞机，你会点餐呢？你试过吧？到现在点餐很多还是用传呼机啊。所以在这一场爆炸案里面，当然这些使用传呼机的、使用对讲机的就受到严重的波及了嘛。好，那接着我们要问第一个问题是，那怎么会有爆炸案呢？是谁这么缺德，以致造成了人家在使用传呼机或对讲机，结果受到了无妄之灾，甚至旁边的人因为爆炸而受到池鱼之殃呢？是谁搞的呢？第一种说法，认为说现在不是发生中东的以哈战争吗？以色列用他优势的兵力去攻击哈马斯，那这时候在以色列北方的黎巴嫩真主党就看不过去了，他就去进攻以色列的北部于是以色列跟黎巴嫩真主党之间就发生战争了。所以以色列现在其实是南北两边作战，南在加沙走廊跟哈马斯作战，跟巴勒斯坦的哈马斯作战，北是跟黎巴嫩的真主党在作战。而黎巴嫩的真主党背后是谁？背后就是伊斯兰什叶派的老大伊朗。
那他的盟友是谁？就是也门南部的胡塞武装部队嘛，以及伊拉克跟叙利亚里面的民兵武装嘛。你要知道哦，这些基本上大概都听从伊朗的号令，也接受伊朗的支援。而伊朗的背后是谁？在支持伊朗的不就俄罗斯吗？所以如果把整件事情合起来看，那就比较复杂了。其实在这个爆炸案之前发生之前的几分钟，现在被证实了，以色列的国防部长格兰特打电话给美国的国防部长奥斯汀，告诉美国的国防部长说，我们以色列对黎巴嫩真主党要有行动了。至于什么行动，没有说。奥斯汀听了以后也没把它当一回事。当然了，这是美国事后讲的了，我不大相信了。我认为这些事情跟 CIA 可能也有关系，但是暂时先用美国的说法。所以奥斯汀说，他听了以后也没有去把事情放在心里。几分钟以后，黎巴嫩就发生了这一场惊天动地的爆炸案。所以以色列当然有极大极大的嫌疑而能够做这些事情的，那不就是世界4大情报组织之一的以色列的摩萨德吗？所以第一个被怀疑的手法就是以色列的情报机构摩萨德用所谓的黑客进行网络攻击，以至于就干扰到了这一个传呼机跟对讲机里面的锂电池，而让锂电池的热度升高到一定的限度，这个传呼机就爆炸了。可是这样的一种推论，专家认为不可能，因为看到电视画面中的爆炸的景象，那不像是锂电池过热造成的。所以很快的这一种透过黑客网络攻击引起锂电池过热而产生的爆炸，这种说法被推翻了。回到了第二种比较可能的说法，就是在这一种传呼机对讲机销到黎巴嫩的过程里面，也就是在供应链里面被以色列做了手脚。做了什么手脚呢？就是在这个传呼机跟对讲机里面把它填入了爆裂物，而这个爆裂物还可以定时引爆、远程引爆，所以就造成了大范围的爆炸案，就造成了严重的爆炸案。那至于把它填入注入的爆裂物是什么爆裂物，现在还有很多的争论，我暂时先不讨论。好，那现在更多的罗生门出来了。第一个罗生门，在这一个发生爆炸的主角，也就是那个传呼机的上面写的 Made in Taiwan， 台湾制造的，上面还标示是台湾的哪家公司制造呢？是在台北新北市的金阿波罗公司。这个金阿波罗公司在新北市只有30几个员工哦，但是这家公司可很有名哦，它跟美国的联邦调查局 FBI 跟美国的军方是有联系的哦，是有业务往来的哦。然后它又跟欧洲许多国家的警局啦、消防局啦、军情局啦也有业务的往来哦。而且它做传呼机跟对讲机是有名的哦，它这个品牌是有名的哦，它不是无下阿蒙哦。
这个公司叫金阿波罗，而它基本上是在这个传呼机上标示的，所以是赖不掉的。所以一堆的台湾的各国的国际上的媒体就涌入了这家公司，要追问这个公司的董事长，这董事长姓许，说到底怎么一回事？这个董事长把事情完全推开，他说他的公司只把品牌借给一家欧洲的公司用，授权这个欧洲的公司用，他收钱，但是不是他制造的，传呼机不是他制造的，是这一家欧洲的公司制造的。好，那大家一定会问了，那制造这个传呼机的欧洲公司是哪家公司呢？这个董事长搞了半天，最后说了，是一家叫 BAC 的公司。他说总部在哪里呢？在匈牙利的布达佩斯，是由匈牙利的布达佩斯这家 BAC 公司制造出来传呼机，然后再卖到了黎巴嫩。可是呢，他这个说法很快的被两个单位推翻了。一个单位，匈牙利政府，匈牙利政府查了一下，说不是啊，他们确实在匈牙利布达佩斯找到了这一家 BAC 公司，可是它只是个 consultant 的公司，顾问公司，它只是个中介公司，它只是个空壳公司，它根本没有工厂，它根本没有制造的能力，连组装能力都没有。所以它的这个传呼机、对讲机是谁制造出来的呢？台湾的金阿波罗说是匈牙利布达佩斯这一家 BAC 公司 ，BAC 公司经匈牙利政府调查说它是个空壳公司，没有制造组装的能力，那就不是啦。那不是的话又是什么呢？于是又传出来说，台湾的经济部主管的经济部他又调查了，他又说这个传呼机是台湾制造的当然就是有金阿波罗嘛，台湾制造的，然后出口，是因为在出口卖到黎巴嫩的过程里面被中途截获，然后被调包。所以这一来的话，不是又等于台湾的主管单位经济部直指金阿波罗公司在说谎吗？因为金阿波罗公司说他没有制造可是主管台湾主管的经济部说他有制造只是在出口到黎巴嫩的过程里面被调包被在里面截获然后被填进了所谓的爆裂物所以真的变成罗生门了。好，那另外还有一种说法更干脆了，他说根本就是以色列自己制造的，以色列自己制造的，然后台湾这个传呼机不是要销到黎巴嫩吗？所以他在这一个供应链的过程里面就被调包了。为什么？一共有5000只你要把5000只原来的拆开再填入爆裂物没那么容易最好的方法就是把原来台湾卖出来的这5000只把它调包成以色列摩萨德生产的5000只，那这5000只是经过特殊设计的，里面早已填入了这一个摩萨德的爆裂物嘛。我认为这个可能性比较高。好，那么紧接着第一个问题我们谈过了，大家可以思考。第二个问题，谁搞的？谁主导的？当然，现在黎巴嫩真主党直指就是以色列，而且是摩萨德搞的。那摩萨德的后面到底美国 CIA 有没有介入呢？在我看法，美国 CIA 介入的可能性很高。美国现在是坚定的
作为以色列的靠山呢？以色列搞恐怖行动，美国说 OK 很好；以色列惨无人道的屠杀，美国说很好，美国也鼓励他做啊。所以美国在整个的这个过程里面 ，CIA 有没有介入？我认为介入可能性绝不能忽略。好，再者，除了 CIA 跟这个以色列的摩萨德以外，到底以色列的国防部知不知道？刚才我讲过了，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说，在爆炸前几分钟，以色列的国防部长格朗特打电话给他说，对黎巴嫩即将有大行动。那所谓的大行动，是不是指的就是这个爆炸行动？如果是，那代表了以色列的国防部也知道啊，以色列的国防部也知道，那以色列的总理纳塔尼亚胡知不知道？当然知道啊。所以这些事情可大了，在黎巴嫩搞恐攻啊，造成这么严重的伤亡事件，那何其严重啊！会不会影响美国大选？当然会啊，因为纳塔尼亚胡的背后是谁？不就拜登吗？而拜登在力挺的不就是他现在的副总统哈里斯吗？所以当然影响美国大选了。好，紧接着，以色列为什么要搞这个行动呢？两个可能，第一个，警告你黎巴嫩真主党，不要再去攻击我以色列北部了，你不要再干扰我以色列在加萨走廊的战争了，让我顺利的把哈马斯消灭掉，把他们赶出加萨走廊，你黎巴嫩真主党不要再没事找事了。这第一个嘛，警告嘛。第二个，前奏啊，大战争的前奏啊。其实现在以色列在加萨走廊对哈马斯已经把哈马斯打得几乎是没有还手的余地了，所以加萨走廊战争快结束了。现在以色列腾出手来，准备全力对付他北部的黎巴嫩真主党的攻势嘛。所以在战争之前，先透过这一场爆炸，第一个震慑你，第二个，黎巴嫩的真主党刚刚由他们的头、他们的领袖下令，为了避免被监听、被定位、被清除、被跟踪，以至于泄密，所以大家不再用智慧型手机，改用传呼机。所以这时候如果发生爆炸案，不就是可以清清楚楚的了解到黎巴嫩真主党的联络网络吗？你了解了对方的联络网络，那不就代表知己知彼了吗？孙子兵法说知己知彼就是百战不殆。所以以色列这么搞这个恐怖行动，无非第一个为了警告，第二个就是战争的前奏。而确确实实，以色列的国防部已经拟定了一套要强力攻击黎巴嫩真主党的作战计划，而且这个作战计划已经得到以色列的总理纳塔尼亚胡的批准，准备要落实执行了。这件事情还没了，还在进行中。我今天先谈到这个地方，大家细细的回味，仔细的思考与咀嚼，然后我们下一次更精彩的内容再跟各位来做说明。今天谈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